高考分数下来了，我148，我姐慌了，因为她身上有一个偷分系统，我的分越高，她换到的钱越多。前世她用我的720分换了720万，并且拿着通知书高高兴兴上大学，走上人生巅峰。我名落孙山想去复读，爸妈偏心说为了省钱让我出去打工，最后被人拐到了深山，沦为生育工具。众生者哪有不疯的？高考摆烂交白卷，148分多1分都没有。可他们不知道，我因为作文通篇七言律诗得了满分，被北大特招了。6门课你才148分。王思彤瞪大眼睛看着我的手机屏幕，一脸的可置信。众生者哪有不疯的？我轻笑一声，啊对，考试的时候太困了，就睡了一觉。满不在乎的语气似乎激怒了他，他一把把我推倒在沙发上，我顺势坐下，慵懒地靠在沙发上，斜着眼看他。王思彤穿着小白裙，化了淡妆，头发披肩，原本心情很好的准备出门，现在却掐着腰对我怒目而视。仔细看，能看到他眼底的慌乱，跟平时温声细语的样子一点都不一样。爸妈给你花钱辅导，你考这么点分数，你对得起他们吗？考高分干嘛？让他偷走换钱吗？想起上一世的事，我的笑容落了下来。我跟王思彤是一卵双胞胎，我身体打小就弱，听外婆说，我跟姐姐还没出生就在娘胎里争夺营养，姐姐略胜一筹。刚生下的时候，姐姐的脐带就缠在我的脖子上，差点我就没了。王思彤生下来足足7斤，哭声嘹亮，一看就是健康的孩子。我出生的时候不足5斤，呼吸困难，医生都说不好好养着，可能活不过3岁。王思彤一出生就得到了所有人的爱，我只有姥姥也是呢。健康的孩子谁不爱呢？爸妈都爱他，什么好的都紧着他，尤其是在得知我身体不好以后，花钱会更多后，对我更是漠视，总觉得我迟早会死，花钱就是浪费。如果不是姥姥心疼我，我可能早就死了。我踉踉跄跄的活过3岁，却还是因为失足落水进了医院，医生说可能会落下病根。我的亲爸妈不想治，是姥姥掏出多年的退休金给我治了病，带我回了乡下，一直到我高3临近高考，父母一反常态接我回家，为我请家教，陪我冲刺。前世我渴求父母的爱，以为他们是真心为我好，后来无意间听到王思彤和他们争吵，说起这件事，我才知道这是个阴谋。他们一早就知道了王思彤的偷分系统，一早就计划好了偷走我的高考分数，720分换了720万，我一个人的痛苦一生换了他们3人的一生顺遂。大梦初醒，所谓的亲情不过是一个谎言，重来一世，还以为我会任人摆布。想到这里，我冷冷说道，啊对，今年的题太简单了，不想做。果然下一秒就看到王思彤的表情裂开了，他还没来得及尖叫，门口传来声响，爸爸妈妈提着一袋子刚买的菜回来。成绩出来了吗？今天爸爸亲自下厨，给你们俩做好吃的，妈妈还买了你们爱吃的炸鸡。说着准备将炸鸡放在桌上。吃什么吃？王思义就考了148分，2万块钱补课费直接白花了。他考这么点分数，我们怎么？王思彤尖锐的声音直接击垮了我血缘上的父母脸上伪善的表情，欲言又止的话一下子将妈妈打回了现实。妈妈收回了放炸鸡的手，在王思彤的示意下看了网页上我的高考成绩，表情瞬间阴沉了下来。爸爸的脸上也挂上了不悦，开口就埋怨，你妈还说这丫头成绩好，清华北大的料，我看啊打肿脸充胖子。妈妈的脸上瞬间涨红，咬着牙把我从沙发上拽了起来，还好意思做，从小到大没一件事儿让我顺心了，考试都没考好还好意思做，还不跪下。他看我的眼神在没有之前的慈爱，好像在看一只狗。为了给你补课，我花了2万块钱出去打工，把这钱给我还上，理直气壮的语气把我气笑了。想到上一世我信以为真，以为自己辜负了家里的期望，傻傻的去打工，每次工资除了留下200零花钱，剩下的都上交。最后当我被拐卖到山村的时候，我竟然还期待他们来救我。想到这里，我唇角挂着冷笑。17年来没教养过我，应有的疼爱也是一分没见过，就连我小时候的住院费用都是吸外婆的血，竟然还说我欠她的。没办法，遗传了您的好基因，只能考这么点分数。看见我脸上的还带着笑，王思彤跟炸毛一样，伸手就要过来抓我的脸。他以为我还是上一世那个软包子吗？我握住他的手腕，反手就是一巴掌呼了过去，5个手指印清晰地浮现在他的脸上。王思彤被打懵了，几秒钟后发疯了一样尖叫起来，把桌上的东西都掀翻在地，还想伸手过来打我。我一脚踢在他的膝盖上，迫使他跪下，垂眸冷笑，你以为你是谁？谁教你的随便打人？没人教你做人，我教你。一旁的爸妈看到自己的心肝宝贝被我这样对待，一把把我推开。我一时不注意被推了个趔趄，膝盖碰到桌角，鲜血一下子流了出来，就像我上一辈子死之前铺满地面的鲜红一样。他们对着王思彤嘘寒问暖，对着我怒目而视，甚至叫我跪下来给王思彤赔礼道歉。我看到王思彤委屈的脸上带着一丝得意，似乎在无声地炫耀着。可我早就不羡慕了，算算时间，也是时候了。家里电话适时响起，什么？您确定是王思义？被北大破格录取了。爸爸接了电话，语气惊到有些失真。在场的几人一时间脸色变幻莫测，只有我笑了。狭小的客厅内，4个人谁都没先说话，只有王思彤在不停地冲着爸妈使眼色，气氛很诡异，好像我被北大录取是一件让所有人都接受不了的事。刚刚电话是说的思彤吧？妈妈脸上带着勉强的笑意，冲着爸爸拼命使眼色。啊对，应该是思彤，思义才148分，怎么可能会被北大录取？王思彤心满意足地冲着我笑。当着我的面，他们准备上演一出偷梁换柱，跟上一世一样无耻。我嗤笑一声，凭什么？就凭王思彤300多分的成绩？
说出去不怕人笑掉大牙，你们去问问北大招生组是不是什么牛鬼蛇神都收。大概是我一直逆来顺受惯了，第一次听到我的嘲讽，王思彤炸了。你148分，有什么脸说我？他们一定不知道6场考试我只做了语文卷子。依稀记得前世有一年高考，有位考生凭借着作文满分破格被北大录取，重生归来，这是我想出来的破局方法。对我不闻不问的父母忽然花了大价钱为我补习，只有一个目的，让我的分数越高越好。于是我猜测王思彤想要偷我的分数拿去跟系统换钱，但是我的分数必须达到某一个高度才行。系统并不是所有分数都收。上一世高考的试卷，我在打工的时候不知道做过多少回，每道题都做出了2到3个解法，想要另辟蹊径，所以才想了这么一个方法。果然成功了，分数没有达到系统的回收要求，我也能去上大学，一举两得。王思义，北大要的就是思彤，你明白吗？妈妈瞪大了双眼看着我，明目张胆的偏心。思彤从小都比你强，无论是身体还是性格，都更适合去上北大。言语间好像把大学当做一个随便交易的物件。我打开手机，在网页上搜索顶替别人高考成绩的后果，递到他的面前。你是想让你亲爱的女儿去坐牢吗？你们可真行啊！见我态度坚决，王思彤用哀求的眼神看向爸爸，委屈的好像要哭了。爸爸轻轻拍了拍他的手，看向我，态度忽然软了下来。你们是亲姐妹，谁上不都一样吗？再说了，思义，你只写了一门试卷就能被北大录取，你再考1年，全国的好学校还不是任你挑？思义，你就让我吧，求求你了。说着就要跪下了。见此场景，妈妈一副当家做主的模样，拍板做决定，这次就让思彤去。思义再考1年，好好一个家都成什么样了？王思彤的脸上重新挂上笑容。我毫不留情地打断了他们的美梦，不可能，除非你想看你亲爱的女儿坐牢。我劝你们好好看看法律。见我态度坚决，爸爸一下子火了，扬起巴掌就往我脸上呼了过来。我不闪不躲，直直迎了上去。啪的一声，白皙的脸上瞬间出现5个手指印。敲门声响起，妈妈到门口开门，几个记者蜂拥而至，说是要采访被北大破格录取的我。我挑了挑眉，时间刚刚好。记者的目光在我和王思彤身上徘徊的时候，妈妈伸手将王思彤推了出去，笑着说：“这就是我被录取的女儿，从小到大学习就好，是我们家的骄傲。”我没忍住笑了出来，我的妈妈果然没让我失望。王思彤被推了出去，厚着脸皮打着招呼：“大家好。”记者们一看到当事人出现，立马兴奋起来。听说同学你可以分享一下你的学习经验吗？王思彤对着镜头似乎有些飘飘然，撩了下头发，骄傲地扬起笑脸。其实没什么经验了，就是做题的时候认真一些，就像做数学题的时候我检查了3遍才交卷的。他刚说完，提问的记者脸色忽然有些古怪。是了，他们只知道我被北大破格录取，却没问清楚我是怎么被破格录取的。沾沾自喜地霸占我的劳动成果，其实是在自取灭亡。面前的几位记者面色开始狐疑，原本举着的话筒都缓缓收了下来，可他却丝毫没发现，像个蠢货一样还在分享着自己所谓的考试经验。一旁的父母也与有荣焉。同学，你是说你还做了数学卷子？王思彤不明所以，但还是迟疑地点了点头。可我们了解到的情况是被破格录取是因为语文作文满分。同学，你没说的话包含着某种猜测，直接戳破了他的北大美梦。王思彤的脸色白了又红，剧情精彩了起来。他当然不清楚了，因为被破格录取的人是我，王思义。在场的人哪个不是人精？看到我脸上的残留的巴掌印和还在流血的膝盖，再看看一身白色衣裙的王思彤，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他们眼里的兴奋几乎要凝成实质。普通的高考考生采访变成了家庭伦理大战。新闻稿的标题估计都想好了吧？井号金，姐妹北大名额抢夺战，井号高考之下，揭露原生家庭的丑恶井号。源源不断的流量似乎就在前方等待他们。同学，你是被北大破格录取的王思义吗？你的脸是怎么回事？被北大录取后你挨打了吗？同学，你有什么成功的秘诀吗？秘诀？我唯一的秘诀就是我中过1试，但这个是不能说的。王思彤眼中的仇恨几乎要把我的脸戳个窟窿。我嘲讽一笑，故意看向镜头，可怜巴巴的开口。大概是听到我被录取后，爸爸妈妈太高兴了，不小心给了我一巴掌。听到我的话，王思彤第一个站了起来。你胡说，明明就是你自己惹爸妈生气，鱼上钩了。我舔了舔嘴唇，诱导性极强的问，我怎么惹爸妈生气了？姐，你不要胡说八道，我跟爸妈待在一起的时间还不到半年。说起这个，他好像抓到了我把柄一样，一副我不争气的模样。爸妈花了那么多钱给你补习，你就考了148分，你对得起爸妈吗？目光闪了下，我反问他，可你也参加补习了呀？你自己考了300多分，连一个好的大学都上不了，你对得起爸妈吗？他唇角颤了颤，旋即大声叫嚷起来，我们不一样，你如果考了高分对大家都好。我的唇角掀起，露出一丝冷笑，是对大家好还是对他们3人好，他们心知肚明。一旁的记者也被这句话吸引了注意力，凭借着敏锐的新闻敏感度，察觉这里面有猫腻。为什么王思义同学考了高分才是最好的？难道他被北大录取还是天大的好事吗？王思彤住了嘴，支支吾吾说出所以然来，终于露出马脚了。我瞬间意识到记者的问话坏了事，果不其然，王思彤像是刚刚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懊恼地瞪了我一眼，任凭我怎么挑衅都不再说话。嗨，我就知道事情不会这么简单，他也不会蠢到当众把换分的企图说出来。爸妈生怕王思彤没心眼，被记者套了话，撵着记者出了门。我们家孩子不接受采访，高考这么累，他需要休息，丝毫没问我的意见。也是，我并不重要。记者这个职业说大不大，但是他们处在媒体这个平台，是拿着笔杆子做事业的人，天然的能让人多出几分敬畏感。
本来是好事，却被当成瘟神一样被撵出去，这还是第一次。在场的记者面色有些难堪，我已经能想到明天报纸上高考采访界面的精彩画面了。上一世我高考0分，不仅是我，姥姥也都不信。在知道可以去教育局复查的时候，我第一时间请求父母带我去查，他们拒绝了，0分就是0分，人家教育局还能出错。姥姥知道后连夜从乡下赶了过来，带我到去查。一个20世纪的老太太，一个是爹不疼娘不爱的小可怜。打听了查询的流程，却被爸妈想方设法的阻拦。姥姥直接气得吐血，被气进了医院。你个丧门星，你是看不得家里好过一些是吗？当时我看到妈妈眼也不眨的去付医药费，还以为就算她对我再不好，对自己的亲妈还是有感情的。想必那个时候他们就已经得到那720万了吧。可笑的是，那时候他说姥姥是因为我才气得吐血的，他提出让我先在医院照顾姥姥，我同意了。可是1周后，姥姥还是走了。人到了年纪，身体本就不如年轻人，身体存在很多暗病和隐患，这么多年为了供我上学，他不舍得在自己身上花一分钱。最疼爱我的人走了，万念俱灰。查分的事被我抛之脑后，把家人当作救命稻草，唯命是从。我猜那个时候我亲爱的家人应该很高兴吧。他们不仅能得到用我的高考分数换来的720万，还在医院医闹，逼得医院赔偿。心硬如铁，一滴真心的眼泪也没有。这一世我不会让他们从我和姥姥身上占得一丝便宜。人走完以后，狭小的客厅内依旧只剩下4个人。我借口不舒服回了房间，随即听到了隔壁卧室关门的声音，不知道密谋了什么。没过一会儿，妈妈推开了房间的门。你怎么能这样说你姐？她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好。妈妈一改常态，拉着我的手苦口婆心地问，但是仔细看就会发现她的眼底尽是虚伪。10几年来，她第一次握我的手，温热的触感让我起了一身鸡皮疙瘩，恶心坏了。我默不作声，收回了手，知道她还有下文。你能上北大，妈妈真的很高兴。大概是没跟我这么亲近过，她语气干巴巴的。你姐的分数也只能复读了，她一个人我们不放心，所以狐狸尾巴露出来了。你学习这么好，再读1年肯定也能行。你跟你姐姐一起复读，相互照应，兴许明年考得更好。我凭什么放着好好的大学不上，去浪费1年时间去陪曾经毁了我一辈子的人复读？看样子他们还是指望着我考高分去跟系统换钱。思索片刻，我假装为难。妈妈，北大的人联系我，如果我能去北大，大学4年学费全免，还会给我发奖金。这4年下来，少说也得20万呢。当然这都是我瞎诌的。什么？20万？眼见着妈妈态度开始松动，房间门忽然被撞开，王思彤闯了进来。妈，20万算什么？你别忘了。这句话成功将还在舍不得20万的妈妈惊醒，她咬了咬牙，不就是20万？妈妈相信你明年能奖励更多。我似笑非笑地看着2人，慢条斯理地从桌上拿了纸巾擦了擦手。可我不愿意呀，那可是20万，我这辈子还没见过这么多钱呢。我把自己说成是为了钱才去上学的。果然，下一秒就从王思彤的眼中看到了鄙夷，心中暗笑，我在这把火上加把柴，除非妈妈把这20万不给我。话音刚落，妈妈陷入沉思，但是有人急了。你一个小孩子要那么多钱干嘛？爸爸顾不得什么，慌忙开口。我一脸无辜，那我考上了北大，为什么还要复读？言下之意就是不给钱，我就不复读。给你，像是生怕我反悔一样。我妈咬牙，那你得给我写保证书，这钱给了你，你就得去跟思彤一起复读。保证书，高考的时候还要好好做题，不能像这次这样不写。王思彤紧接着补充道。我的唇角拉起一抹弧度，再三保证，只要钱到位，什么事都好说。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商量的，第2天递给我一张卡，说卡里有20万。我查了查，看着那一长串数字，有些恍然。人的趋利心态会让他们心甘情愿的付出，就像一场豪赌，可能会输得一塌糊涂。有些付出可能注定得不到收获，将他们的心理预期拉满，捧到天上再重重落下的滋味，一定会让人终生难忘。我找了家口碑还不错的养老院，瞒着所有人先把姥姥接了过来。这件事我谁也没说，我的软肋不能送到那家人面前让他们拿捏。暑假还没结束，他们就开始催促我学习，一箱又一箱的学习资料送到了我的书桌前。我看着桌子上快会背下来的题目，我扭头冲着在客厅做家务的妈妈喊道：妈，我做题做了的头疼，明天可以给我买个脑液吗？一瓶300元的价格，让门外的人心头一震，但却只能咬牙同意。没办法，我现在是家里的摇钱树，只要对我下次高考成绩有利的东西，他们都同意。于是家里就出现了这么一幕。妈，我听说现在可以在平板电脑上看学习视频，学习效率会提高。我要是也能这样，下次高考应该能多上几十分吧？妈妈，太贵了，我遗憾叹气。隔天，我的书桌上出现了一个最新款的平板电脑。妈，我觉得我脑子不够用了，记知识点都记不住了，是不是该补脑子了？有点想吃妈妈亲手包的核桃了。妈妈，手包核桃和网上买的核桃仁不一样吗？我遗憾叹气。2天后，一大盒手包核桃仁放到了我的面前。王思彤怨毒地看着我，我咧着嘴笑。看着全家人红肿的手，我随手将一大块核桃仁塞进嘴里，在心里乐开花。是谁爽了？我不说。我日炫耀着我今天又得到了什么。王思彤的手指扣紧手心，却不敢在我面前发作。但从小被爸妈捧在手心长大的王思彤怎么受得了？他以学习压力太大为由，撒娇求爸妈带他去海边。过了1周的时间，爸妈看到我老老实实在家学习，就答应了。得到同意的那天，他在我面前炫耀着说自己才是家里的公主，我只是一个学习工具，怪不得不受人喜欢。我冷笑。他们旅游的第1天，我带着卡出了门，只身来到一家饰品店，指明要目前最受小姑娘欢迎的首饰、手链、戒指、耳饰、发饰，时下流行的款式均有包含。又去化妆品专柜买了王思彤最喜欢却买不了的化妆品、护肤品。王思彤一到家，还没来得及向我炫耀路上的风景，就看到我脖子上的铂金项链，冲到我面前发难。
你项链哪来的？看到他嫉妒的眼神，我抿唇一笑，伸手撩了撩并不存在的碎发，恰如其分地露出了手上的项链和戒指，慢条斯理地说：姐姐你也觉得好看，妈妈也觉得好看呢。果然一听到我的话，王思彤立马扭头去看正在放行李的妈妈，而且还是妈妈给我的钱买的哦，那20万确实是她给的，我这么说没有任何问题。一听到我的话，再看看没有丝毫想解释的妈妈，王思彤崩溃了，再也没有刚去旅游向我炫耀的喜悦。我向王思彤炫耀的东西越来越多，衣服、首饰、包包，有真有假，但我相信凭借王思彤目前的见识，并不能看出来。渐渐的，王思彤也开始狐疑，因为这些价值明显已经超出了那20万。眼看时机到了，我把一张贷款机构的申请书填好，放在自己的桌子上，只露出了一个抬头，不刻意，但是又能保证让王思彤看到。晚上我就看到王思彤坐在我平时看书的椅子上，得意的笑，鱼儿上钩了。强忍着兴奋，我看着他手里的单据，假装惶恐。姐，你别告诉爸妈，那点钱根本就不够花，爸妈知道我把钱花完会打死我的。我急得眼泪都出来了，低声恳求他，想让我不告诉爸妈也行，除非你。他得意的卖着关子。我急切地问，除非什么？只要你说我都愿意，我把这些都给你。说着，我走到桌前，打开抽屉，把里面的一叠现金和其他首饰都拿出来，推到王思彤面前。王思彤一副施恩的模样，不仅拿走了我桌上的所有东西，还把我买的护肤品都带走了。我本来不想要的，看你态度这么好，我用完还问你拿。他捏着桌上的纸币，笑得一脸灿烂。我知道王思彤花钱一向大手大脚，隔了3天，他又问我要钱，这次让我给他5000。我委屈地说只剩下这么多了。他不耐烦地把钱塞进包里，随口问我男生生日礼物应该送什么。我来了兴致，想起上一辈子，王思彤最后是跟高中就认识的富2代男朋友结婚，眼中闪过一丝暗光。我小声建议，姐姐，我听说男孩子都喜欢游戏机，最近不是出了一款游戏机吗？好像很多男生都挺喜欢的。王思彤顿了顿，假装不在意地出了门。我看到他出门前，手机页面就停在那款游戏机的界面上，笑了。确实有这个游戏机，不过确实价格高昂，1万左右，王思彤现在还买不上。果然，晚上王思彤再次找上我，还有钱没？再给我点，理直气壮的语气让我心头发笑。我哭着说我没有了，让他问爸妈要。深夜我听着客厅王思彤吵闹的声音，安心入眠。第二天，我从补习班回来，发现我前几天放在桌上的贷款申请单不见了，鱼上钩了。时王思彤忽然变得很有钱，除去从我这里拿走的首饰，他身上又多了好几件名牌珠宝，还有一块小巧的腕表。我记忆里一向就好，这块腕表在专柜见过，售价15888，钱从哪里来的不言而喻。好几次爸妈看到他身上价值不菲的装饰品，皱着眉问他哪来的，他都将锅甩在我的头上，说是我送的。想到我手里那20万，爸妈也不怀疑什么了，甚至夸我懂事，知道关心姐姐。我腼腆一笑，乐得演戏。直到有一天，王思彤脸上带着慌乱，一见我就问我还有多少钱，先借给他，他以后加倍还我。我痛哭流涕，姐姐，我真的没钱了，卡里的钱花完了，不行你问爸妈要吧，他们最疼你了。王思彤没从这里要到钱，气呼呼地走了。半夜，我路过他的房间，听到他正在跟谁争吵什么。我要你这个系统真没用，我好歹300多分，怎么就不能换钱？算了，快下线吧，我自己想办法。我听不见系统的话，但是我知道王思彤开始和系统产生嫌隙了。说起来，王思彤这个系统真的挺鸡肋的，除了高考分数，什么都不能换。王思彤不能给系统提供高分，系统不能给王思彤提供金钱，二者之间迟早会出问题。我只是做了点事，把时间提前了。第二天晚上，我正在追剧，房间门被粗暴地打开，爸妈一脸怒气地站在门口，我一脸疑惑。王思义，你是不是去我们房间了？你偷钱了？我就说把你从小就不是个好的，还学会偷钱了。他们不分青红皂白，甚至不问缘由，就把屎盆子扣在我的头上。我看到在他们身后不远处，王思彤正得意看着我，看见我的目光，冲我做了个口型，你活该。我从容一笑，你们凭什么说我偷了？有什么证据吗？还要什么证据？彤彤是我们从小带到身边的，从小就没有缺他吃喝，他是个好孩子，我还不知道。也就你小小年纪不学好。妈妈一脸怒气，眼神像是要吃了我。从小没有在父母身边教养，也是我的错了。我内心一片冰冷，掏出手机按下110，冲着王思彤微微笑一笑，晃了晃手里的手机。既然你们不信我，那就报警，让警察来解决。见到我的动作，王思彤慌了，下意识地冲了过来，一把夺过我的手机，随后意识到自己反应过大，可能会引起怀疑。爸妈，你们是不是放在别的地方了？就算是妹妹拿了，那肯定是妹妹有什么苦衷，妹妹正在学习了，我们不要打扰她了。说着，他就推着门口2人向外走去。不知道王思彤跟他们说了什么，偷钱事件没再提过了，只是他们似乎对我更防备了，出去的时候都会把自己卧室门反锁。真想知道，当他们知道钱是他们亲爱的女儿偷的时候会怎么样。好期待，又开始兴奋了。让一个人学好或许很难，但是让他学坏却很简单。当王思彤再一次问我借钱的时候，我笑了，我假装为难，姐姐，我真的没钱了，上次借的钱也是好不容易才还上的，以后再也不碰借贷了，我还得好好考试上大学呢。听到我说还上，王思彤眼前一亮，你怎么还上的？见我犹豫的模样，他补充，你要是不告诉我，我就跟爸妈说你偷偷贷款的事。我害怕极了，最后在他的威逼利诱下说出了一个网站，一个网赌的网站。他虽然不聪明，但是也知道什么是不该碰的，他怀疑我骗他。我无奈之下打开手机，把之前提现的截图给他看，他果然信了，兴冲冲地抱着手机回了自己房间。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我冷笑，
蠢货，连图是不是 P 的都看不出来，上一世还敢拿我的高考分换钱。我给的那个网址在前期确实能赚钱，等你吃到甜头，想再次提前出来，就必须邀请新的注册用户，第一次邀请1个，第2次邀请2个，第3次以此类推，是不是有点像传销组织？层层递进，确实是那个逻辑。这个网址是前世打工的地方一个员工给的，我亲眼看到他赚了钱，然后投入更多，然后最后赔掉全部身家，家庭破碎，在家里开了煤气自杀了。我相信王思彤没有这个定力在前期就收手。果然，把网址给他后的前几天，他的脸上每天都洋溢着笑容，心情很好，甚至还给我买了杯奶茶。等过了几天，他忽然找我问我注册了没，我一脸遗憾，早就注册过了。他失望离开。1周后，我发现我亲爱的爸爸妈妈手机网页出现了那个熟悉的网址，抱歉，实在没忍住，我笑出了声。12赌博这个东西，只要尝到一些甜头就会上瘾。我看到他们开始给通讯录的亲朋好友打电话，试图发展他们成为自己的下线，几天都能频繁地看到陌生人的出现。我亲爱的爸妈似乎已经忘记了监督我好好学习的事情了，可赌博迟早会崩盘的呀。最先崩盘的就是王思彤，从最开始每天都得意洋洋，到后来的惶恐害怕，他把钱全部投了进去，然后惊恐地发现提不出来了，网页崩了，不管怎么刷新都是丢失状态。思怡，你看看我这是怎么了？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淡淡开口，可能是网络不好。不是的，我试了很多次，可就是刷新不出来。我一脸无辜地看向他，这样啊，那怎么办？你投进去多少？王思彤忽然激动了起来。我借了8万，还有之前赢回来的钱，一共10万，赢了就能翻100倍。我的唇角勾起一抹弧度，可现在提不出来了呢，姐姐，不如你去问问爸妈。我看到他的眼神茫然了片刻，有些想笑。他不敢，因为他比我更知道爸妈现在对这件事的狂热，一旦让他们知道，将来可能面临的是钱提不出来，他们可不会管他是不是亲生女儿。可爸妈的怒火比我想象的来得更早，网址全面崩盘了。起先是一个他们发展的下级，忽然发现网址打不开了，以为遇上了骗子，怒气冲冲地找到了我爸。他们这才发现所有参与的人网页都打不开了，这意味着他们的钱都找不回来。在利益面前，他们可不管你们是不是亲戚，他们只要钱。当意识到这是个骗局时，他们忽然想到这是他们亲爱的女儿带他们做的，怒火有了发泄地。我一进家门就看到王思彤狼狈地坐在地上，衣服上几个脚印清晰可见，脸上都肿了起来。他看到我就跟看到救命稻草一样，都是他告诉我的。我蹲下身子，装作一脸委屈地看着他的脸。我天天都在学习，哪有时间做别的？姐姐，你为什么就不能承认自己的错误呢？爸爸妈妈的钱都赔了进去，你还添乱了。说完，我起身，乖巧地跟爸爸妈妈打招呼，然后就回房间了。隔着门板，我听到了抽皮带的声音。你看你妹妹多懂事，我看就是给你惯的，打一顿就老实了。他们没有发现，王思彤的眼里迸发出仇恨的目光。为了把亲戚的款补上，家里这套房子卖掉了，暂时租了个2居室的小房子。我跟王思彤一个房间，狭小的房间里堆满了我的复习书。王思彤跟变了一个人一样，每天老老实实的学习，也不见有其他动作。还有半个月就要开学，家里似乎平静了下来。但我知道，暴风雨来临前总是安静的。开学前的1周，我已经2天没有见到那对夫妻了，但是王思彤似乎一点都不着急，甚至还会偶尔请教我问题。当我说出疑问时，他神秘地笑着，只有我们2个不好吗？明年可以一起上大学，他的精神似乎出了问题。我乐见其成，然后我微笑，当然好，我呀最喜欢姐姐了。然后当着他的面，我拨打了110报警电话。喂，110吗？我父母已经失踪2天，我怀疑跟我姐姐有关。我话还没说完，王思怡又过来抢我手机。我单手用力把他推倒在床上，用身体压制他。上一世打工变得一手臂力，派上用处。听到警察叔叔说马上到，我挂了电话扔到一边。王思彤，你还真是没良心啊！爸妈对你那么好，我以前快羡慕死了。他被我压着胳膊动弹不得，只能在嘴里放着狠话。对我好，拿着皮带抽我也是对我好，我又没逼他们去赌。我嗤笑一声，自私的人总会把错误归结在别人身上。我不想再跟他争辩，那我呢？我做错了什么？你要偷我的成绩，偷我的人生。他刚想反驳，警察破门而入。审讯很快结束了。王思彤向来都不是什么守得住秘密的人，他在借贷平台借了很多钱，追债的人找上了他，让他卖身抵债。可他怎么会放弃自己的大好人生呢？他问卖别人可以吗？于是他把自己的亲生父母卖了，总共还不到10万块。不知道那对夫妻知道自己辛苦养大的女儿为了钱将自己贱卖会作何感想？警察顺藤摸瓜，成功捣毁一伙诈骗集团，他们非法买卖人口，为自己卖命。我见到那对夫妻的时候，他们的精神已经不正常了。怡晶姐姐一脸同情地跟我说，人被送过去会先挨打，打到服气为止，而我爸妈受不了，直接疯了。我假装可惜地叹了口气，这副柔弱的样子又博得了一波同情。至于王思彤，他被判了10年，他已经成年了，需要为自己做的事负责任。之前被撵出家门的记者们闻风而动，有仇报仇，有怨报怨。于是第2天报纸上的社会伦理板块，我看到了那对夫妻在精神病院的近照，真好。我迎着阳光重重地松口气，忽然脑海中叮的一个机械声音响起，偷分系统绑定成功，1分即可兑换1万元，分值越高兑换越多，不限本人朋友。机械的声音仔细听还有些虚弱。我打断他的话，你是不是没有能量了？你绑定我是觉得我高考能考高分。他没等他回答，我轻笑道，可是我今年就要去北大了，不会参加高考了。回答我的只有微弱的电流声。
随后我的脑海里再也没有声音，没有谁可以偷走别人的人生，哪怕是系统。不要把自己托付给任何人，因为未来要掌握在自己手里。感谢观看，别忘记按视频右下角的头像订阅哦。